全人间客，是一众生与爱难求。掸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伫立的悲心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惹菩提潸然低。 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唐昭，唐昭，神器地址，野兰山灵气汇聚，拥有疗愈万物的温泉水。原来温泉水下面，便是神器地址。严大，严大，你的汉淡之心连接七情六欲，灵根仙识。你若把整心弯下，你就会被打回原形，再也修不出人身了。 姐姐，对不起。严淡，严淡，天上人间那一面，如初相见。星霜荏苒，听不出流年。曾借过你的双眼，暖过最冷的瞬间。渡边望穿，却难忘此生缘。 沧海无边，追随你，痴缠留恋。情字难言，总哽在指尖。枉费了千年岁月，情丝万千怎么解？忘了期限，爱才能兑现。音乐。 我要把我们之间的回忆全都还给你，好吗？不要！情深一眼，刻在心间，为你终身一别。看花一谢，情缘深陷，此生不负成全。心留在我心中遥远。简单，你已经为他死过一次了，为何还要走这步啊？ 不成全，留住你最后一片，又何惧轮回中思念？你的心留在我心中。不要好言他。不要。 我在心间为你纵身一跃，昙花一现，情缘深陷，此生不负成全。留住你最后一片，又何惧轮回中思念？你的心留在我心头跳跃。 蓝归君，是你！本君先好，清理应渊帝君。你身为帝君，心里就只有六姐，难道就没有什么求而不得的事情，还有关心在意的人吗？对我来说，维护六姐的安危才是最重要的。除此之外，我心已装不下其他。孤寂蓬莱却人间客，是一众生与爱难求。 掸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无不可休。若有来生，我一定不会放手。当我跳下了无桥的那一刻起，我便已经做好了九死一生的准备。若是有一线希望能够活着，那我便要忘记这段情。 重新开始。都应战与苍生同悲，三千浊浪摧，心不染尘灰，身甘云敢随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华开，往年随。 人呢？越悬天涯为惆怅客，大道一曲悲欢离合。爱与苍生有何取舍？可否只分善与恶？命运自我沧海就一杯。 如是的悲，心往流里变黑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给我把苦那一味，都应战与苍生同悲。三千浊浪摧，心不染尘灰。 身甘云敢随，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华开，往年随，空有人猎物一归。 千江有水千江醉，为轻狂为恩义奉陪，便人生归美，无我亦无为，浊尘负慈悲。我梦中的那个人，一直就是你。人远去，就回了。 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他失去了整颗邯郸之心，灵根全失，一切仙法法术再无可收。好像沉香如屑啊！当年我用半颗邯郸之心记下对你的情，而如今又用另外一半。 了解了我们之间的爱恨情仇，缘起缘灭，我们总算两清了。颜丹，我绝不会与你两清，我们也不可能会两清。颜丹，我带你走，我一定能找到救你的办法。 没用的，把一整块沉香放进去，只需要一点点火线，便可以燃烧起来。在烧成细屑前都不会停下，可等到沉香如屑，用多大的火热子再烧都没有用了。 我们之间的感情，就如同这沉香，已经烧成了细屑，再没有任何的火光，再没有任何的可能了。应元，我不爱你了。 霜满地碎木枯黄，从此这世间再无凡人堂中，只有清丽帝君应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青紫落晚香。寂寞的堂堂这思念的伤，遗忘随风扬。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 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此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天大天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人他们，你是遥遥天上一捧。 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人呢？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严丹，帝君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我绝不能看着他神消命陨。 将整颗心还给他，不可，这样你会没命的。我不在乎，他两次为你承受剜心之痛，皆是为了救你。你这样做，对得起他的心意吗？我与燕丹同为四爷邯郸，灵根相连，我有办法救他。帝君，你莫要冲动，留着仙体。 方可助我一臂之力。石溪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是心缘散，药石无疑。只有再给他半颗心，他才能起死回生。你若剜心的话，会失去半束仙力，修行尽毁。你当真愿意？他跳桥之后。 所有修习都是为了他。以我之力无法救他，我唯一能做的就是以仙力相护，护你二人周全。严丹，你为我收集过那么多仙尘，这一次就让姐姐为你下一场星星。之喜，我会永远保护颜丹，再不食言。颜丹，你那个心中只有仙途的姐姐，已经变了。 七日未到，你为何提前回来了？我见应渊受伤过重，担心他在期限之前死了，伤及你身，便施法探灵。却没想到，在他的额间竟生有修罗图腾。此事我早已知晓。 你竟命我诛杀同族！哼，同族？你以为他与你同生修罗图腾便是同族？他早已被天地驯化，成为了仙神一党。但凡看到修罗族人，必定会狠绝除之。别忘了，当年的创世之战，应渊可是累累战功。此人只会影响我们计划，断不能留。 还是按照我们之前的计划行事吧。恭迎清理应渊帝君归位。 你回来了，帝孙。东极清离帝君应渊罹难而归，幸未殒命，吾心甚慰。此乃三界福祉，广降星辰，敲天钟，散朝三日，众仙同庆。帝尊洪恩。 帝君鸿福，先前吾得知你陨身凡界，一度痛楚悔恨。如今见你平安归来，吾总算是安心了。只是帝君。 吾记得当日在九重天明明出现了白日流星之景，却为帝君陨世才会显出的奇象。现如今，你毫发无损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陆明为救下我，私用法器篡改纪史，此乃天界重罪，若是被人知晓，恐遭责罚。回禀帝尊，白日流星是我刻意所画，在凡界。 遭受袭击，仙衣破损。因为担心此人重返追杀，只好借假死之相隐匿行踪。竟然有人敢对你下手！不仅如此，我下界彻查仙魔大战，本该携带仙衣，却被别人动了手脚。如今这么看，削我仙衣和袭击我之人，定与当年大战有关。能够。 消除你的仙意，还知道你下凡的身份前去奇袭，应该是天界的上仙。你与他交过手，能回忆起他是谁吗？此人仙力雄厚，使用的天界仙法招式非常的冷僻。只是我看不出任何门路。而且那个人，他会魔界的不传之谜——傀儡术。傀儡术？难道说，是魔族隐藏在我天界的奸细，并未铲除干净？上一次仙魔大战来算，应该有900年了，想必已成大祸。帝孙息怒，我与他几番交手，留有线索。既然已经回来，我定会查出此人，查明真相。嗯，对了，你的仙衣破损。 这对于罹难的凡人之躯而言是灭顶之灾，凶险万分。若没有人为你调理仙力，你必当仙灵破损而亡。凡界可有人相助于你啊？助你之人按天条当拔升仙级，赏1000年修为。之前芷溪他下凡之后为你开了这条通天之路，让你回来，务必会加上。如有人助你，你可一并报来。 殿下，贼宁未除。封赏之事如果传出去的话，反为他们惹下祸端。而且那些人不在乎天界殊荣，只愿自由自在。哦，是何人如此洒脱呀？是芷溪的胞妹，颜淡一般颗邯郸之心，才令我历过死难。颜淡。 之前在瑶池盛宴上上演折子戏那个颜淡，后来跳下了吴桥，你宁可碎了仙灵，也不愿忘记他的颜淡吗？他如此钟情于你，那你从始至终亦对他情深至切。从前是我不愿承认。 可是如今，我只想直面本心。影渊，影渊，你糊涂啊！虽然现在天界禁律稍有缓解，但是天条守戒，仍是不容有情。帝尊，我有愧于他。此次返回天界，为的是尽帝君应负之责。 待做完应渊该做之事，我只愿学级下凡，只做唐周。这万年的修为，天界帝君的尊荣，你都不要了吗？我已经在这3界做了万年的清离帝君，无喜无忧，无爱无惧，余生。 我只愿为自己活一次，纵然一时之缘，终不可挽回。还望帝尊成全。帝尊，我因取走帝制，致使夜兰山山崩地裂，众妖家园尽毁。 还望帝尊不恩，还夜兰山往日之情。夜兰山本便是穷山恶水，只因帝旨一落，才化为宝地。如今物归原主，一切如旧，这是合情合理。吾如果出手干涉，那便是违背天道。可是，好了，你不用再说，万事万物抵不上你的仙命。 即便你是铁了心要削级下凡，也得等身子将养好。吾会派人继续调查之前大战之事，你不用再管了。当心点儿，这可是帝尊亲刻，甚是珍贵。 千万别磕碰了！诸位仙将为何在此啊？这杯，哦，帝君下凡历难，故而不知。此乃宋英碑，盖因仙魔大战后，天界仙神凋零，帝尊深为感怀，以碑文记下此生功绩。前阵子，碑上镶嵌的宝石差强人意，我等奉命前来更换。此碑极好人力物力，是哪位仙君提议的？并非仙君提议，乃是帝尊亲自提出。 帝尊向来不喜铺张，行事从简，也并非好大喜功之人，怎会为自己树碑立传？吾乃天地之尊，灵之所长，修心救世，是为帝责。为何？帝君，小仙挂念多日，不知帝君可否安好？很好。陆明，参见帝君。你在这儿呢？ 帝尊让你去寻一宗卷轴，我可是打扰你们叙话了？无碍。帝君下界数年，想念瑶池花节，只是在向我询问近日花期。帝君，5日之后会有天狗10月天象，瑶池夜淡昙花，美不胜收。 帝君刚历难而归，正宜赏花静心。好，那小仙先去当差了，告辞。天狗10月，夜淡昙花，狗蛋。陆明话中有话，真正相约之地，乃地崖的茅屋。 昔日落难，他能及时赶到；如今又急忙约见，必是察觉到了暗害之人的蛛丝马迹。5日之后，亦是炎淡的生辰。燕丹，无论是应渊还是唐周，他从未将我们认错。在天界时，帝尊曾命我与帝君绑缚断情线，来试探我们是否相恋。红线相连，旋即断裂。从那时我便知晓，在他心中，从未迷失过。后来，他以身犯戒。 为了救你，甘愿受刑罚。帝尊想要抹去他对你的记忆，他宁愿自碎仙灵，也不愿相忘。你跳桥后，他便再不与人对弈，离开了衍虚天宫，日夜守在地崖茅屋中，以繁重的天物麻痹自己，来缓解失去你的痛苦。你们之间。 并非痴心错付，只是因缘际会，终难相守。若你能够醒来，也许你们……怎么了？天现穹光，乃天庭诏令，我该回去了。帝君归位，诸事待办。你身为妙法阁掌事。 若迟迟不回，恐遭人劫难。可言的，我来照料。好，等我料理完天界之事，再下来看我。嗯。先前应元受伤，乃天界人所为，其中疑点重重，阴谋待解。此次返回天界，请务必小心。如果有任何发现，还请随时告知。 闭上眼睛，感受你手心的温度，才发现泪已止不住，缠绕发丝解不开你悲伤满目，再续一世情深不负。 相似的白月光照古人心里想，怎能让华发自意料初衷？金龟徒留恋处放慢一些脚步啊，回眸骗人的凝望，那一刻的慌张，却让我的指尖记住了你泛红脸庞，怦然无处躲藏，咫尺天涯。 缠的不止一壶秋水，还有闯进我心、我梦中的谁。百转千回，痛不过一滴泪，只为你心碎。千娇不及晴天，烟花易蹙眉。 的白月光照古人心里想，怎能让华发自意料初衷？金龟徒留恋处放慢一些脚步啊，回眸骗人的凝望，那一刻的慌张，却让我的指尖记住了你泛红脸庞，怦然无处躲藏，咫尺。 脚步。